我很高兴你对胡椒木和清香木的区别感兴趣。这两种植物都是常绿灌木，有着类似的羽状复叶，但是它们有很多不同之处，让人眼花缭乱，分不清楚。不过你不用担心，我会用简单的语言为你介绍一下胡椒木和清香木的区别，让你成为植物达人，让你的朋友们羡慕嫉妒恨。首先，胡椒木和清香木属于不同的科，胡椒木是芸香科花椒属的植物，而清香木是漆树科黄连木属的植物。这两个科的植物有不同的特征和用途，比如芸香科的植物多数有香气，可以用作调味料或药用，就像我们常吃的花椒、茴香、八角等，而漆树科的植物多数有毒性，可以用作染料或杀虫剂，就像我们常见的漆树、漆藤、漆草等。所以你要是想吃胡椒木或清香木的果实，千万要小心别吃错了，否则后果不堪设想。其次，胡椒木和清香木的叶片有不同的形状和颜色。胡椒木的叶片是奇数羽状复叶，也就是说每个叶柄上有奇数个小叶，而且叶柄的顶端只有一个小叶。清香木的叶片是偶数羽状复叶，也就是说每个叶柄上有偶数个小叶，而且叶柄的顶端有两个对生的小叶。这个区别很容易看出来，就像是一只手指头和两只手指头的区别。另外，胡椒木的叶片一般都是绿色的，而清香木的叶片在光照充足的条件下，枝条顶端的嫩叶会变成红色的，非常美丽。这个区别也很明显，就像是一朵红玫瑰和一朵绿玫瑰的区别。再次，胡椒木和清香木的果实有不同的形状和颜色。胡椒木的果实是孤突果，也就是一种干燥的浆果，成熟时呈绿褐色，有点像胡椒粒，可以用来制作胡椒粉。清香木的果实是核果，也就是一种有硬壳的果实，成熟时呈红色，有点像小樱桃，可以用来制作清香油。这个区别也很容易分辨，就像是一颗巧克力豆和一颗糖果的区别。最后，胡椒木和清香木的香味有不同的特点。胡椒木的叶子平时没有什么味道，但是如果把它们捏碎，就会闻到一股浓浓的胡椒味，有刺激性和辛辣感。清香木的叶子不用捏碎，就能闻到一股淡淡的柑橘皮的清香，有清新和提神的效果。这个区别也很明显，就像是一杯辣椒汤和一杯柠檬水的区别。以上就是我为你介绍的胡椒木和清香木的区别，你是不是觉得很有趣呢？如果你有兴趣，你也可以亲自去看看这两种植物，感受它们的美丽和香气。谢谢你的关注，祝你愉快。